穿行在江布拉克的山行间，当汽车翻过一道梁，汉代疏勒城便引入眼帘。站在疏勒城池之上，回首北望，壮士饥餐葫芦肉，笑谈渴饮匈奴血。恍惚间看见四起的狼烟，将士在刀光剑影间与匈奴厮杀，又仿佛看到耿恭校尉凿山开井，为守疆土。